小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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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醒醒，小姐！对不起，小姐，我们已经打烊了。打烊？现在几点了？已经11点了。11点，完蛋了！我去找他们。不好意思啊。以后好好照顾自己。才回来啊？对呀、啊，我今天不是跟你说过了吗？我去跟一个朋友见面，一不小心就聊晚了。下次早点，赶紧洗澡睡觉吧。好的，那个你赶快睡吧，不用等我啊。嗯。进。顾总，这个是刚刚门卫送上来的，说是一定要亲自交给您。啊，放着吧。那没什么事，我先出去了。那怎么捡的啊？方叔，哟，露露，这是外面有人送来，指定送给老夫人的。啊，你先去吧，我送去。哎，我来打扫卫生了，来擦桌子。锦溪，哎，昨天干嘛去了？昨天和一个朋友出去了，我不是和你说过了吗？去哪儿啊？咖啡厅啊。什么朋友啊？闺蜜。真的吗？对呀。这是什么呀？这是怎么回事？我昨天确实是和上面这个人一起出去的，去的咖啡厅。可是我们是去谈事情，后来不知道为什么我就睡着了，醒过来的时候已经11点了。我没有做过这样的事情，我不知道这是怎么回事。贺锦溪，你还在撒谎？去咖啡馆睡到半夜三更，骗谁呢？骗小孩吗？我没有撒谎。那你刚才说是闺蜜，照片上明明是个男的，男闺蜜。我贺锦溪，
我真没想到你表面上是一个纯情少女，实际上却是一个荡妇。顾先生，你说话注意点，我没有做过这样的事情，你不要污蔑我。好啊，那你今天给我一个解释，这照片是怎么回事？照片上的男人又是谁？你今天必须给我一个解释。我怎么跟你解释？我根本就不知道发生了些什么。别走。贺锦熙，你告诉我，这男的到底是谁？你们俩到底干了什么事儿？啊！你放开我！你有什么话不能好好说？你放开我！我是你老公，我有权利知道真相。你快说！我什么都没干过，我说什么呀？你放开我行不行？你干嘛？说！顾总。顾总，这样对公司的员工是不是太过分了？过分你妹！她是我老婆。顾夫人，是太不像话了！这个贺锦熙居然干出这样的丑事情来，我们顾家的脸面都要给她丢尽了！真是啊，知人知面不知心呐、啊！我一直以为她是个心地善良、老实的孩子，没想到她居然跟人家干出这样的事情来，照片都寄到家里来了。西城，你必须马上跟她离婚。奶奶，我不会和他离婚的。你再说一遍，这么一个道德败坏、淫乱的女人，你居然不想跟他离婚？奶奶，我刚刚看到照片的时候也很气愤。嗯。后来我一个人冷静地想了一想，以我对他的了解，他应该干不了这样的事儿。谁好坏会写到脸上啊？我告诉你，我们顾家没有这种伤风败俗的媳妇儿。赶紧把他给我赶出去。奶奶，您别生气，我觉得这件事情里面一定有什么阴谋。你还在为他说话呀？照片都放在这儿了，人证物证的，你还有什么不信的啊？您先冷静一下，给我一点时间，我一定会把这件事情查得水落石出，给您一个交代。老夫人，老夫人，您就相信少爷，再给他点时间吧。好，我给他时间。要是这件事情属实的话，你看我怎么整治那个贺景熙。喂，傅博雅，你为什么要陷害我？你为什么要这么做？对不起。你现在能不能跟顾先生解释一下？你就告诉他我跟你之间什么都没有。喂，这样呢？傅大哥这么好的人，为什么要陷害我？要是解释不清楚的话，顾启成一定会离婚的。他离婚的话，贺锦熙怎么办？天哪！司徒，你一定要帮我查清楚，这件事情是谁在搞鬼。贺锦熙，这次我倒是要看看顾西城还会不会要你。西城，我知道你还没睡，你能不能听我解释一下？我真的什么都没有做过，我没有拍过那些照片，你能不能相信我？
清洁工真的是顾尚的妻子啊？怪不得上回我让他去打扫卫生间，顾尚那么生气，就让我去打扫了整栋楼的卫生间。这回算是说通了。你们说的假的吧？一个总裁的夫人怎么可能去当清洁工啊？哎，陆姐，到底是不是真的？我跟你们说吧，其实我早就看出来顾总跟那个女清洁工关系不一般，但是我真是没想到，那女的居然会是顾总夫人，这也太神奇了吧！这不就是麻雀变凤凰吗？人家本来就是凤凰，好不好？这兴许啊，就是顾总和夫人啊玩点小情趣。也没想到顾总还有这种爱好，哎，羞死人了！不是说顾少的夫人出生在书香世家吗？这看着也不像啊。就是啊。哎，行了行了啊，那顾家可不是一般的人家。既然顾总能看得上他，那说明这个女的一定有什么特别之处。哎，你们几个呀，小心点说话，万一被顾总听见了，小心工作都没有。哎呦，真是！哎，你知道吗？我当时都笑抽了呢。妍希啊，你是有什么事儿吗？我看你脸色不太好。哎。有什么事就直说了，干嘛吞吞吐吐的？喂，我问你啊，你说一个男的要是看见了他妻子和别人的裸照，会怎么办？裸照？李薇，哪个男人受得了自己的老婆这样？要是我是那个老公，我肯定是离之前再打一顿那个奸夫再说。哎呀，那要是那个妻子并没有做过这件事呢？并没有做过这件事，那哪来的裸照啊？哎，你这说的什么乱七八糟的？不过要是作为男人看到自己的老婆跟别的男人睡在一起的照片，100%生气，这不离才怪呢。这么严重？博雅，你认错了吧？不好意思啊。没事。你去到各大媒体交代一下，如果有什么不利的消息，也能及时压下。是。老夫人，我觉得这件事情有些蹊跷，应该是冲着少夫人来的。别叫她少夫人，她不配。赶紧把他给我赶出去。您先别激动，如果真的把他赶出顾家，会影响您和少爷的感情啊。就为了这么一个女人，他还要跟我翻脸不成啊？你看看他干的那些事儿。不过说实话，老夫人，经过这一段时间的了解，我也认为少夫人不是那种人。你们都是怎么了？一个个的让他喂了迷魂汤了？不是，老夫人息怒，不过请您仔细的想一想，自从少夫人嫁到顾家以后，一直都是本本分分的做人呐。如果她真的和别的男人有什么事情，那么这些照片又是什么人拍的？又为什么要送在您的手上呢？所以这件事情没那么简单。老夫人，少爷不是说了他会调查清楚的吗？所以还请您再给他点时间，我想少爷一定会给您一个交代的。那好吧，我再给他点时间，要是再查不出来的话，那个贺锦熙就必须离开顾家。是。照片是 PS 的，技术还不错，阴影、光线、连接处处理的都很自然，可以说花了钱的。你们怎么鉴定的？靠谱了吗？你猜。说正经的呢，我找的是个朋友，通俗的讲可以说是阅片无数，所以碰巧
这张床照他见过，于是乎就把原片找了出来，发现他们只是把小嫂子的头和这个男人的头披了上去。经过鉴定，所有的照片都是假的。这个男的什么来路？不知道，不过我觉得你应该问一下小嫂子。我觉得这些照片和这个贱男人有很大的关系。哪个男人受得了自己的老婆这样？要是我是那个老公，我肯定是离之前再打一顿那个奸夫再说，并没有做过这件事，那哪来的裸照啊？要是作为男人看到自己的老婆跟别的男人睡在一起的照片，100%生气啊，这不离才怪呢。怎么办呢？不能离婚呢。拨弄他的头发，思念刻在墙和瓦。如果感情会挣扎，顾局长，说的儒雅，把挽回的手放。有事啊？我想找你谈谈。违心的样子你决定了吗？怎么着，你说不说啊？你要不说的话，我就回去了啊。哎，你等一等，顾星城，我那天是去见了个男的，可是我跟他不是你想象中的那种关系。我去见他是因为他以前救过我。我应该可以把自己照顾。救过你？这到底怎么回事？那是在我9岁的时候，有一天我爸爸说要带我出去玩，他让我在路口等他，没想到他把我给忘了。如果不是因为有他，那天会发生些什么事谁也不知道。其实那天是我们第二次见面，我就想亲口对他说声谢谢。你能不能相信我？真的。他叫什么名字？傅博雅。我之前一直不敢告诉你，是因为怕你去找他麻烦，但是我跟他之间真的没什么，你能不能相信我？顾西城。傅博雅，南宫琉璃的前男友，两人在一起有段时间了。南宫琉璃为了成为你的妻子，选择跟他分手，所以这一切都是南宫琉璃策划的，目的就是为了得到你的芳心。跟你说，这个女人为了得到你，费了不少心机啊。真是个心机婊。要不要兄弟我替你找人收拾她一下，保你满意。喂，龙飞，等等，你等一下。我想了一下，咱们应该得饶人处且饶人，我先跟他谈谈吧。谈？嗯，谈什么？有什么好谈的？直接动手了，宝贝儿，干嘛这么怜香惜玉的呀？行了，这件事你别管了，我自己处理吧。奶奶，别叫我奶奶，我们顾家没有你这样的孙媳妇。奶奶，我真的是被别人陷害的，我没有做过这样的事情。那你拿出证据来啊，证明你是清白的。奶奶，我还没有和奶奶。你说什么？不行，要是让奶奶知道我跟顾西城之间什么事情都没发生，说不定更会让顾西城离婚了。反正我没有和其他男人有过什么亲密接触。不管你说什么，这个顾家你是不能待了，赶紧收拾收拾东西啊，你走吧。奶奶，我真的是被冤枉的，我没有做过这样的事情。老夫人，
少爷说，他已经调查清楚了，正在处理。他说，请您放心。 行了，这事儿啊，就先这样吧。不过啊，以后啊，一定要吸取教训，不能随随便便的跟任何人来往，知道吗？我知道了。行了，下去吧。奶奶再见。方叔再见。又是那个女人搞的鬼呀！是。哼，这次啊。 顾总，顾总，这是个误会，我不是故意的。顾总，顾总，您听我解释，我不是想做这些事情，我做这些事情，都是因为我爱你。顾总，顾总，你千万别生气。顾总，再给我一次机会。贺锦熙根本配不上你，你就真的一点都不喜欢我吗？ 少夫人，今年是神龙集团20周年庆，老夫人说，到时候要你和少爷一起参加，这是老夫人送给您的礼物。谢谢方叔。不客气。这么看来的话。 对不起你，我不应该抛弃你，我不应该带掉我们的孩子，不是我活该，是我傻。
给我盛粥啊！快盛啊！哎。这次的事情啊，一定要接受教训，不能轻易的相信任何人。那个人虽说小的时候帮过你的忙，可这么多年过去了，你根本就不了解他。上当了吧？还多亏了西城了，要不是他呀，一再坚持把事情查清楚，那奶奶可能就要把你赶出顾家的大门了。奶奶，我知道了。我以后再也不会跟不熟悉的人一起出去了。哼，你呀，还得要好好谢谢西城呢。奶奶，事情已经过去了，您就别再提了。吃早饭吧。吃饭，吃饭。来，吃个油条。奶奶，快尝一下，看看今天的粥你喜不喜欢。王侦探，南宫小姐，实在是不好意思，我们侦探社人手少，好不容易才倒出人手来，查了你要我们查的人。查出什么来了吗？是这样的，贺锦熙啊，他身家还是挺清白的，没有太大的劣迹，之前呢谈过两个男朋友，不过相处的时间都不太长。哎，他两个男朋友的资料你需不需要？算了，这些资料也没有什么价值，对他来讲也不会改变什么。不用查了，如果没有什么事情，那我先挂了。哎，南宫小姐。喂。你听我把话说完啊。这个贺锦熙呢，小时候父母离婚了，他跟了他父亲，还有一个妹妹啊，被他母亲带走了。还有一个妹妹？对，有一个双胞胎的妹妹，两人长得一模一样。你就是顾家管家说的贺锦熙吧？南宫琉璃是吧？外表并不代表一切，胸大无脑的花瓶顾大少爷身边应该不会缺吧？只要顾大少不瞎，我相信你一定没机会的。这么自信啊？希望你能笑到最后。这不是贺锦熙吗？就你这样子，他肯定下不去嘴的。你说这次咱们俩谁会赢啊？不管顾西城让我干什么，这都是我们俩之间的事儿，我愿意就行，跟你没关系。就凭我是他合法妻子这一点上，我永远都比你强。喂，南宫小姐，你还在吗？喂，王侦探，请您尽快帮我查一下贺锦熙妹妹的资料。好，谢谢。你这做的什么呀？中不中，细不细的？嗯，我实在是不知道你喜欢什么，所以我就每样都搞了一点。好，我尝尝。怎么样？嗯，这个牛排不错，是我喜欢的口味。看来你厨艺不错呀。嗯。我想好好谢谢你。这次要不是你这么相信我，我可能就要背个坏名声被赶出去了。嗯，大恩不言谢，来日必将报答。哎，等等等等，贺锦熙，我对你的帮助，你就想用这一顿饭把我打发了？我不是那个意思，我确实想好好感谢你，可是我想了半天，也不知道该用什么样的办法。我觉得你好像什么都不缺。哎，谁说我什么都不缺啊？那你缺什么？你说吧。别人可能做不到，但要是你，一定能做到。那你说吧。我们的爱情到这儿刚刚好，剩不多也不少，还能忘掉。
咱们俩结婚的时间也不短了，这一次我又帮了你的大忙，你说咱们俩的关系是不是可以再进一步？大色狼，帮了我点忙就让我以身相许，是不是啊，小丹妹？是否要逼人起了家，亮出一条伤疤，不堪的根源。啊，我都不知道我们公司20周年庆穿什么。哎，你要穿什么呀？我也不知道呢，便宜的衣服吧都不太好看，好看的不太贵。哎，你说你穿什么？我都结了婚了，穿什么不行呀？但是你们得好好打扮一下，说不定还有什么机遇。对，那你们听说了吗？顾大 boss 啊，这次会带他的夫人来啊。这你夫人呀，是你的公司传说那清洁工啊，我都没见过呢，不知道长什么样子。咱们公司这么多人，谁会在意一个清洁工呀？其实我也挺好奇的，那到时候人来了不就知道了吗？不是说顾夫人是书香门第吗？怎么会去当清洁工啊？这可能啊，就是有钱人玩的情趣吧。还情趣呢，可得了吧。我看呀，这个顾总就不太在乎这个夫人。你们不知道吧，婚礼当天顾总到现场露了面就走了，根本就没有完成仪式。真的假的？真的呀，一个亲戚是记者，当时就在现场。我听说后来他们花了好多钱才把这个项目压下去。哎，陆助理，你说咱们公司这次周年庆，总裁夫人她会不会来呀？现在还没有确切的消息。哎，我说你们几个脑子里都想什么呢？你给我好好工作啊！我猜呀，这次总裁跟他夫人八成是来定的。咱先不说那婚礼是不是真的假的，你看，总裁能让他夫人当清洁工，这说明两人感情肯定不怎么样呀。对呀，不然谁舍得呀？嗯，我觉得李姐说的对。这么说的话，我们是不是还有机会？对，到时候呀，我一定要精心打扮一下，一定要把那个清洁工比下去，说不定呀，顾总还能看得上我呢。那我们都要好好打扮打扮。哎，你们帮我想想，到时候我穿什么好看？你呀，到时候你就别穿了。你才别穿了呢！你也是，你才别穿了。微微，你有没有时间啊？你教教我化妆吧，就是化那种参加大型活动的妆。大型活动？你做礼服了没有啊？礼服有了，可问题是现在我不会化那种妆，就那种不灵不灵的。哦，我还以为什么事儿呢。这个简单，我带你去一个地方啊。去年我们公司化妆舞会的时候啊，我妆就是在那儿化的，可好了。哎，放心放心，我帮你搞定，保证让你亮瞎他们的双眼。西城啊，奶奶年纪大了，的确不如你们年轻人了。上次的事情要不是你坚持啊，可能奶奶就要办错事儿了，还真是多亏你了。奶奶，我知道您是为我好，但是啊，您对启熙不了解。哦，这么说你了解他？嗯，您看他平时傻乎乎的，其实他心肠确实挺好的。嗯，没那么多花花肠子。好啊，只要你们俩好好的，那我就放心了。您放心吧，我们一定会好好的。西城啊，嗯，我看这次20周年的周年庆，你就把锦熙带去吧，人家嫁给你这么久了，总该让大家认识一下啊，你说呢？奶奶，我本来也有这个意思，我还怕您不同意呢。嗯。我的大孙子，你是懂事了。奶奶，您放心吧，我不会让您失望的。我陪您去那儿坐会儿。哎，走。好。哦，回来了。啊。回来了。嗯。干嘛拿包挡着脸啊？没事。别走，把包拿了。不要，
顾西城，你给我让开！哼，来，给你！李逵，张飞，蜡笔小新，贺锦熙，你是猴子派来的逗逼吧？我不就是换了个造型吗？好笑吗？不好笑。你能不能严肃点？能。没关系。没见识。是。贺大侠教训的是。好久没跟我联系了，苏小姐，南宫琉璃现在已经不怎么出现在公司了。不过我听说总裁夫人应该会出现在我们公司20周年的年庆上，不知道你有没有兴趣？我当然有兴趣了，你帮我继续打听。好，那我会继续帮你观察的。拜拜。南宫小姐，你好好看看，这里面都是贺锦熙和苏妍希姐妹俩的资料。你还别说，她们姐妹俩长得真是一模一样，就像一个模子里刻出来的一样。贺锦熙父母离婚之后，贺锦熙跟着她父亲，苏妍希跟着她母亲。姐妹俩的感情不太好，平时很少见面。前几年，她母亲出了车祸，成了植物人，一直是苏妍希在照顾。我的人查到。贺锦熙在家医院做整容的时候，因为药物过敏导致了皮肤溃烂，后来这家医院还对她进行了赔偿。随后我的人还查到她的出行记录，顾西城结婚的当天，贺锦熙根本就不在本市。顾总好。阿伦，用点心把她搞得漂亮一点。放心吧，顾总，保证让您满意。那这位小姐，请里边请。对了，你们两个把昨天准备好的两套首饰拿过来。你们两个把昨天准备好的那套香奈儿一号粉底带过来，要快。贺锦熙整容失败，那么当天出现在婚礼上的那个人，就一定不是贺锦熙啊。贺锦熙出去应该就是为了做修复。这么说的话，当时在神龙集团做清洁工的那个就一定是苏妍希。原来贺锦熙一直让苏妍希冒名顶替自己。顾西城一定不知道自己被骗了，如果我告诉他，顾西城一定会把苏妍希赶走，也不会原谅贺锦熙。就算我不能得到顾家少夫人的位置，我一定不会让你贺锦熙如愿。可是怎么才能当众揭穿苏妍希这个骗子呢？南宫。啊，常总。有时间吗？一起喝口咖啡。我今天啊有空。怎么会突然辞职了？
有什么困难可以说出来，我可以帮你的。哦，这段时间家里出了些事情，怕耽误工作，所以就辞了。哦，常总，您最近忙什么呢？啊，我去趟报社，公司要举办20周年年庆，顾总可能会带夫人一起参加，我去跟那边的记者们打个招呼，免得他们说什么不该说的。顾总会带顾夫人一起去？那那天除了报社，电视台会不会也去？当然了，神龙集团的一举一动，媒体都会非常关注的。这样的话，只要我能揭穿苏妍希那个骗子，那么顾家就是想掩盖事实，也掩盖不了了。到时候，常总，我虽然在公司待的不久，但是也挺想念同事们的。如果那天我可以去看看大家，那就好了。这事很容易，我来安排。这样，年庆那天我会通知你。谢谢常总。陆安，是我，你帮我弄一张你们公司周年庆的入场券。你说谈恋爱了？谢谢常总。嗯，我先过去了。陆助理，你今天穿的可真漂亮啊。还好吧。哎，我这件裙子啊，好像是一个什么米兰设计师的独家定制款。上次柏林电影节呀，好像还有一个女明星跟我同款的。是吗？哎呦，那应该可贵了吧。不过这钱花的真值，我看这全场啊就没有人比你闪。就是就是，我看今天全场最漂亮的就是我们陆助理了。可是哪有啊，一会儿啊好像顾总夫人也会来，到时候顾总夫人肯定是全场最漂亮的。你就说那个清洁工啊，哎呀我见过，也就那样吧。行了，别说了。哎，咱们去那边跟他们打声招呼吧。嗯，你们先喝，好好好吧。嗯。哎，南宫，年庆快开始了，你怎么还没出现呢？啊，我已经出门了。尽快到。啊，不着急，路上注意安全。嗯，好的。女士们、先生们、亲爱的朋友们，在场的各位嘉宾们，大家下午好。龙腾虎跃祝神龙，百花争艳贺庆典。随着时光的临近，我们神龙集团迎来了自己20岁的生日庆典。在过去的一年里，我们有欢笑也有泪水，走过了非常不平凡的一年。面对新的时光和挑战，我相信我们神龙人一定可以满怀激情，以百倍的认真和努力来迎接我们更加美好的新的未来。好，朋友们，现在我宣布庆祝神龙集团成立20周年的庆典酒会正式开始。有请神龙集团的总裁顾锡成先生致开幕贺词，掌声欢迎顾总，有请。各位，今天是神龙集团20周年的周年庆。在这20年里，我们大家风雨同行，
缔造了神龙集团如今的辉煌。这一切与在场的各位都是密不可分的。今天我要感谢各位对于集团的支持和帮助。威尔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琉璃，今天神龙集团周年庆，报社让我来采访。你来干什么？哦，我没事儿，就随便走走。琉璃，你要去神龙集团？我的事儿你别管了。琉璃，你就听我一句吧。上次的事，郭西生已经打电话跟我说过了，你不能再胡闹了，你们俩是不可能的。是，我们俩是不可能的，但又怎么样呢？他认为我不好，那他身边的人呢就好了吗？我得不到的，他也不应该得到。顾家不是你能惹得起的。琉璃，你听我一句，放手好不好？啊！不行，我必须让他知道，他身边那个人就是个骗子。琉璃，你这样，我们俩离开这个城市，我们俩一起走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琉璃，你听，听。没想到吧，那个顾西城就是个傻子。我今天必须当所有人的面揭穿这个事实。希望在今后的日子里，我们大家能够同舟共济，让神龙集团更加辉煌。在今天这个特殊的日子里，我要向大家隆重地介绍我的夫人贺锦熙女士。这要是夫妻不和呀，全世界都没和的了。可不是嘛，现在的报社真是什么都敢说，现在要再说他们感情不和啊，我可不信了。我宣布神龙集团20周年庆典酒会正式开始。琉璃，你不能再错下去了。我错下去？我就是要做一件正确的事情。我得不到的，贺锦熙那个骗子凭什么得到？可这么做对你有什么好处？你为什么要做损人不利己的事情？琉璃，这样我们一起离开不好吗？我们重新过新的生活不好吗？我是要离开，可在我离开前必须揭穿那个骗子。琉璃，你醒醒好不好？这样，我们现在就离开，我们不管其他人，不再管其他人的事情，好不好？我可以放下我所有的一切，你也可以的，好不好？我求求你了，博阳，博阳，你等我，等我去办完这件事情。我知道顾西城这次肯放过我，都是看在你的面子上。其实，对于跟他在一起，我已经不抱希望了。可是我不能眼睁睁看着贺锦熙那个骗子骗走了属于我的一切。博雅，
不雅，你等我，等我去揭穿他，咱们就走，咱们一起走。你好，顾总。嘿，刘总，祝贺你股票生意大涨啊！借您的吉言，今年的股票还会大涨。好，行，来，谢谢顾总。顾总。哎，顾总，你太太真漂亮，不愧是书香世家。您太太真漂亮，谢谢。你们也辛苦了，来，我敬你。谢谢。啊，顾总好。你好。你的妻子真漂亮，谢谢。祝你们百年好合。谢谢。来，我们去那边敬一下几位元老，好吗？走。哎，西城。要不你自己去吧，我觉得有点累了，我想出去透透气。等我一下，啊，我陪你出去走走，走走。琉璃，我求求你了，琉璃，我们一起走好不好？现在就走好不好？我求你了。去那边看看吧。哎，西城，不要，你醒醒啊，伯牙！我求求你了，你醒醒！南宫，怎么回事？啊，南宫，出什么事了？被车撞了。傅伯牙，西城，快，快叫救护车！情况呢有些特殊，一呢。现场没有目击证人。二，监控还没有调出来。如果再有什么特殊情况，我跟你联系，好吧？好，那麻烦你们了。没事没事，这我们应该的。没事吧？来，披上。放心吧，我已经安排公司的常志成去处理了，有什么消息他会告诉我的，别担心了，走吧。事情既然已经发生了，还是不要太伤心，免得伤了自己的身体。你走吧，我想一个人陪他。帮上忙的，随时给我打电话。
看你现在这个样子，怎么替我去结婚啊？这个钱你拿着，置办几件像样的衣服。这条手链是不是贺锦熙的呢？南宫琉璃，你居然敢调查我！怎么撞死的不是你呢？这要是让顾西城看到，肯定会跟我离婚的。妍希啊，喂，贺锦熙，你现在在哪里啊？你问这个干什么呀？没什么呀，我就是想问问看。我还能在哪儿？我在外地。说吧，找我什么事儿？啊，你到底什么时候回来啊？我很快就会回去的，我怕我再不回去就会有人喧宾夺主了。贺锦熙，你胡说八道什么呢？好了好了，不跟你多说了，我回去之前一定会跟你联系，你也做好准备。这个苏元熙不能让他再待在顾家了，那我现在这张脸该怎么回去呢？贺锦熙人还在外地，难道这条手链真的不是他的？是巧合吗？锦熙，啊，走吧。要去哪儿啊？医院。医院。我知道你现在的心情，所以我想带你去医院看看傅伯牙。好。尽力了。什么？他？哦，那个没有，病人已经脱离了生命危险，只不过呢，情况不是太好，他伤得很重，脑部组织受到了严重的损害，可能要长时间昏迷。医生，你的意思是，他很有可能变成植物人吗？原则上可以这么说。医生，只要能让他醒过来，钱不是问题。好吧。
怎么伤成这样？阿姨，对不起啊，不要，是因为我才变成这个样子的。你，为了你，你陪我孩子，你陪我孩子，你怎么可以把他伤成这副样子？你是个害人精，都怪你，都怪你！要不是你，他怎么会害成这个样子？ 阿姨，你也别太难过了，身体要紧。我孩子要是有个三长两短，我也不想活了，我真的也不想活了。啊，阿姨，医生说了，伯牙有机会醒过来。啊，是吗？真的是这样吗？ 太好了，太好了！只要我孩子能够醒过来，叫我做什么都可以。阿姨，我会留下来跟你一起照顾伯牙的，你放心吧。南宫小姐，我知道你们两个人真心相爱，我也没有反对你们在一起。 可是你现在把他害成这样还不够吗？他现在昏迷，醒不过来。我这个做妈的心里什么感受，你知道吗？你要是真心为他好，我请你离开他。阿姨，不要啊！如果伯牙醒过来，他看不见我，他会难过的。阿姨，什么难过啊？你把他害成这样还不够吗？如果不是你。 他会成这样吗？你要真心对他好，你就走吧。你滚！你滚！孩子，事情既然已经发生了，还是不要太伤心，免得伤了自己的身体。 你走吧，不需要一个人陪他。你说，傅博雅那么好的一个人，怎么能找那么差劲的女朋友呢？关键是他还那么爱她。嗯，你这是羡慕嫉妒恨吧？是不是也想找这样的男朋友了？思春了，思春了！哎，你看看。哎呀，去你的！谁思春呢？ 我怎么没那么好命，找这样的男朋友呢？哎呀，素颜汐，我的好妹妹，连我都认不出来。贺锦熙，你什么时候回来的？这不刚回来就来接你。那妈妈呢？妈妈在哪儿？她治好了没有？妈妈不就那样吗？治也治不好，死也死不掉。你不用操心了，我都安排好了。 你的意思是说妈妈还没有治好？那你把她安顿在哪儿了？我要现在就去看她。别一口一个妈妈的，我也刚回来啊，你怎么不关心一下我？我当然要关心妈妈了，当初就是因为你告诉我可以把妈妈治好，我才答应你把她带走的，不然我不会替你家庭顾家的。你现在这个脸变成这样，我还怎么身份互换？ 你该不会让我跟顾家人说我要去整容吧，苏妍希？不要那么着急，我没有这么说过呀。我现在要名正言顺的用我现在这张脸夺回呼吸城。那你要怎么做？当然需要你配合我。
我们当时明明已经说好了，只要你回来，我们的互换就结束了。你现在这样怎么回顾家，跟我已经没有任何关系了。告诉我，妈妈在哪儿？怎么会没有关系呢？如果你不帮我，你就见不到妈妈。贺锦熙，你是不是太过分了？现在妈妈的病没治好不说，你还不让我见她妈妈，拿妈妈威胁我，你有没有良心？我怎么没有良心了？我刚才说的已经很清楚了，只要你乖乖听话，我就让你见妈妈。说吧，你要让我怎么做？怎么了？你变了，你知道吗？我怎么变了？以前你游戏人间，现在清心寡欲。哎，哥几个发现没有？自从娶了小嫂子以后，她再也不跟我们一块玩了。就算好不容易出来玩一次，也从来不带妞啊。怎么着？我们这几个人里边有猛力一个好男人就够了，不需要再多一个了。不是不是，哥，我那不是没钱吗？我要是有钱，那我也想天天做新郎啊。哟，猛力你好坏哟。我们这几个里边也就顾少爷一个好男人了。哎呀，年纪也不小了，不能再这么玩了。既然结了婚，就对他好一点吧。听的意思是认真了。我突然觉得世事无常，要对身边的人好一点。我感觉我应该是找到真爱了。真爱？不是吧，真爱啊。真爱这个词儿能从你嘴里边出来呀？那我问你，小嫂子爱你吗？我会让她爱我的。你一定要这么做吗？只要顾先生喜欢上我，你就可以功成身退了。你的任务就是尽量给我们制造机会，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简单？你这个表情是什么意思？是不愿意，还是说你已经喜欢上顾西城了？怎么可能？那最好。你别忘了，顾西城他是我的男人，你只是我的替身。好了，那就这么决定吧。回去准备准备。王夫人好。哟，怎么是你呀？我看奶奶在工作，怕您口渴，给您倒杯茶。有事啊？嗯，我是有点事儿，想跟奶奶商量商量。啊，坐吧。什么事儿啊？嗯，是这样的，奶奶，我有一位表姐，之前一直在国外读书，现在已经毕业了呢，准备回来找工作，暂时还没找到地方住，所以我想，能不能让她来家里和我住一段时间啊？你表姐？如果您要是觉得不方便，就算了，没关系的。没问题，没问题。既然是你的亲戚，那也是我们顾家的亲戚啊。反正家里啊，地方大，房子也多，你让他过来住吧。您同意了？同意了呀。你表姐什么时候来啊？就这两天的机票吧。那好，我让露露啊，把房间打扫一下。哼，你那么好，你的表姐啊，
也一定会不错的。谢谢奶奶。嗯。苏妍希啊，苏妍希，他可是贺锦熙的男人。贺锦熙已经回来了，你要离开了，千万不能动心。可是，为什么一想到自己要离开，就觉得舍不得呢？要不我先说话，我们的爱情到这儿刚刚好，剩不多也不少，还能忘掉。我应该可以把自己照顾好，我们的距离到这儿刚刚好，不够我们拥抱就挽回不了。用力爱过的人不该计较。喂，我在去顾家的路上了，你准备一下吧，拜拜。如果分手太复杂，流浪的歌手会放下吉他，故事要美必须藏着真话。我们的爱情到这儿刚刚好，剩不多也不少，还能忘掉。可以把自己照顾好。贺锦熙终于回来了，我离开的时间到了。表妹，好久不见，我好想你啊。锦熙，乖乖听话，不然就见不到妈了。这位就是我表姐苏妍希。哦，表姐，这位就是啊，这一定是顾奶奶吧？哎，对对对，顾奶奶，我在国外的杂志上经常看到你的报道，说你是一位特别优雅、高贵、有能力的女强人。哎呦，奶奶，你知道吗？你是我的偶像，我今天见到自己的偶像了，我好高兴啊！哎呦，谢谢谢谢。我听锦熙说，你刚从国外回来，还没有找到合适的住处，那就住在我们家吧。等你什么时候找到工作了，再搬出去。那谢谢奶奶，奶奶这段时间可能要麻烦你了。哎呦，谈不上麻烦。啊，这一定是妹夫吧？你好，我是苏妍希，以后多多关照。你好，都是一家人，不用客气。老方啊，哎，把苏小姐的行李啊搬到她房间里去，顺便啊给她送些茶点去。是。来，表妹，你看你可不可以把我的房间和你的房间挨得近一点，这样方便我们聊天啊。你放心吧，我都已经安排好了。你今天才下飞机，先好好休息吧。哦，那奶奶，我们先上去休息了。哎，去吧去吧。大夫，一会儿见。走吧。少夫人、苏小姐，我先下去了，有事请吩咐。
谢谢方叔，方叔你忙。好。顾家果然是大户人家，连客房做的这么精致。不知道主人房是什么样子。哎，对了，表妹，你怎么都没谢谢我呢？要不是我，你怎么能住上这样的房子？要不是我，你怎么能过上这么有钱人的生活呀？我并没有觉得这种生活有多么的好，我也没兴趣。你现在已经住进顾家了，可以把妈妈还给我了吧？苏元熙，你不要在我面前口是心非了。只要你离开顾西城，你就获得自由了，你就可以离开顾家。那你总能让我先见见妈妈吧？我都说了很多遍了，妈妈没事儿，你放心。哎，对了，从今天开始，你都在外面逛逛，少在家里待着，你懂的。那我先出去了，你休息吧。哎，等一下。您还有什么事儿啊？把我的包还给我。慢走不送了。苏小姐可是锦溪的表姐，你对人家一定要客气一点啊。奶奶您放心吧，看在锦溪的面子上，我也会对她客气点的。嗯，我听锦溪说她表姐是从国外留学回来的，也不知道学的是什么专业，如果有可能的话，你看看咱们是不是帮帮她呀，在公司里面给她安排一个合适的职位。奶奶，要是她有能力的话，我相信她在哪儿都能找到工作。要是他没有能力，咱们公司也不是养闲人的地方，还是再看看吧。嗯，你说的也有道理，那就先看看再说吧。嗯。顾家呀，顾家，我贺锦溪终于回来了。下一个目标就是你顾西城了。哎，哎呀，饱了饱了饱了。哎，累了吧？我们回家吧。哎，你又怎么了？一脸小怨妇样，谁又欺负你了？我不想回家。我家里现在有一个非常非常讨厌的人。谁呀？家里来亲戚了？我姐。就是你那双胞胎姐姐呀？哎，你俩关系不是不好吗？她怎么搬你那儿去住了？哦，她最近出了点事儿嘛，想我给她帮个忙，就搬过来呗。但是我一丁点儿都不想看见她。你说你姐妹俩也真是的。明明嘛，关系那么亲，怎么会闹成这样？我也不知道。我们小时候爸妈就离婚了，我跟姐姐都判给爸爸。后来有一段时间，我每天都生病，经常发烧，浑浑噩噩的。有一天醒来之后，不知道怎么回事，就发现我和妈妈在一起了。后来我问了妈妈好多次，她都不肯说。再后来我妈就出事了嘛，那个时候需要一大笔钱，我好不容易找到姐姐，想让她帮帮忙，没想到她骂了我一顿，还把我赶出来了。从此之后就再也没联系了。这次呢，她是有事想让我给她帮忙，所以就过来找我了。其实我一点都不想帮她。她也太过分了，那可是她亲妈，她不仅不管，还这么对你。你说他这么差，你干什么还理他呀？为了我妈。也是。
我有这么一个姐姐呀，我也不想回家。哎，要不一会儿我们去逛街，你晚点再回家。就这么愉快的决定了。陪兄弟们泡吧，平时你可是下了班就回去陪小嫂子呀。怎么样，吵架了？能不能说点好的？我怎么就吵架了？那就是有好事呗。别提了，家里来了个女人，所以我不想待在家里。女人？对啊，锦溪的表姐刚从国外回来。纳尼？哎，顾少，长得好看吗？身材 O 不 OK 啊？长得挺漂亮的，不过我顾西城什么样的女人没见过，那又怎样 ？So what？ 哟，那你要是不感兴趣，我感兴趣啊。嗯，不好吧？小嫂子表姐那就是大姨子，跟外边那些花花草草是不一样。